两句，听听如此。哎，不是要让他们喝穷的吗？弟弟，既然哥放心，我可不是天天都要喝酒的，只是多余毛外，既然哥莫怪。既然哥，你可不能管我们这哟。不是我要管你们这，这酒坊的娃儿欲哭欲泪，我是担心你们吃不消啊。哦，每天天不亮就要跳水。跳水真有难。嗯，哎，说得轻巧，要跳满这几只大水缸，足足要一百担水呢。好，跳水之后我们接来量饱了。姑娘，弟弟放心，我们管得了。走。哎。
我啦。大白天出的什么人？啊，姐姐，新娘的老舅开团了。嗯，真香。是他，这批酒是你与红莲姑娘和娘的，这地方靠得连接你呀。姐姐，咦，这花雕酒坛上这么画的都是同一个人，这人好像……姐姐，你往自己的去吧。啊，姐姐知道了，弟弟心中有个他。姐姐开什么玩笑？怎么样？要不要我来做个媒人？嗯，弟弟脸皮子薄，还是我去对他说吧。哎，姐姐，人家是有难，居住在我家的，你现在去说，会不会是？是什么？趁人之危嘛。你呀，一天到晚只为替别人着想。我这是跟姐姐约的嘛。姐姐，你为了抚养我这人，含辛茹苦，筛瓜子精，也该为自己想想了。青青，